什么会有这种阻塞型的睡眠呼吸中止症呢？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它属于睡眠障碍的一种那有的人会很想睡觉，有的人会睡不着觉，它是比较偏向于很累、很想睡，但是睡眠品质又不好的这一型。那为什么是阻塞型？它阻塞在哪里？在我们的鼻子、在我们的咽喉这边都有可能会发生。那它发生的机转是这样子：我们躺着睡觉的时候，不是会正常的呼吸吗？不管你用鼻子、用咽喉呼吸都可以。但是这种的患者呢，他可能鼻黏膜比较肿胀，或者是咽喉比较肿胀，甚至有些悬雍垂比较大的现象。躺下去睡觉的时候，不知道哪个地方会塞住，所以叫阻塞。阻塞以后就没有办法很好的呼吸啦，就会呼吸慢慢的变慢，甚至呼吸到一半会停下来。好，停下来以后又没有办法呼吸，那他的大脑的呼吸中枢会跟他讲说啊，你应该要呼吸了哦，你的体内的二氧化碳浓度过高了哦，他就会大声吸气。那有时候这个动作就会让他醒过来。所以是那种他的大脑神经会提醒他，他已经很久没呼吸了。是OK。所以你刚刚说塞住是哪一个地方啊？其实塞住的地方有很多啦，这边秀出来的是悬雍垂这边塞住的现象嘛，那其实这是什么？舌头后面的那个吗？是我们和舌头后面会有一个软肉在那个地方。那我们平常站着的时候，它是往下垂的，但是您往后躺的时候，它会往后面去压迫到您的咽喉。所以有的人可能喝了酒之后啦，抽烟之后啦，他会觉得舌头比较大，或者舌头比较难以控制。那时候他的肌肉会比较松软啊，比较容易塌陷，所以他躺下的时候，这一块部分会往后压迫到他的呼吸道，所以会变成呼吸比较不顺。那如果整个都塞住的话，他就没办法呼吸了，所以会变成阻塞性的呼吸中止症。一般人会要怎么发现自己有这样的症状？就是当你觉得你睡眠品质不好的时候，可能就要注意了嘛。是，其实自己不会发现，自己只会觉得我好累哦，虽然睡了很久，晚上很快就入睡了哦，我不是睡不着哦，很快入睡，睡了也很久，但是早上起来还是很累，没有精神。那为什么枕边人会发现？就是他可能喘一口气醒来，是不是太大声了，是吗？是因为他打呼很大声，而且打呼到一半会突然没有声音，然后突然这样子，所以枕边人可能会发现有这个现象，但是其实真的发现也不多啦。那我们常常看到的还是去做检查出来的。那这只有这样子一个类型吗？还是还有其他类型的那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呢？有呼吸中止症，基本上有分2大类型。一种是中枢性的。什么意思？就是因为他大脑的某些讯息没有办法好好的传递，导致他睡眠到一半那个呼吸会停下来。但是这种的占少数，大概占不到1成。临床上常看到的还是刚刚提到的阻塞性的。对 ，OK。所以您说，就是说它其实会影响到就是他自己的一个生活嘛，包括他作息。所以他的症状就是，如果你早上醒来发现，你睡很久，然后但是你还精神不好，可能就要注意了。呼吸中止症它的症状很多，最常见到的就是他会很严重的打呼。然后打呼到一半，他呼吸会停下来，然后大喘一口气，再继续打呼下去。那有的人在喘气或呼吸中止的时候，他会醒过来。那有的不会啦，如果严重没那么厉害的话，就不会醒过来哈。那醒过来的时候，他的睡眠就中断啦，所以他的品质会比较差。所以睡眠品质差，他睡醒以后就容易觉得累，容易觉得疲倦，头晕目眩啊，头痛啊，甚至情绪不佳都有可能，所以他白天会很容易打瞌睡。那因为睡眠品质不好，体力比较差的关系，所以反应会比较迟钝，没有办法长期间的集中他的精神，所以他工作的品质会下降。那因为脑部比较缺氧的关系，睡眠又不是很好，所以会记忆力衰退的现象。那因为疲倦，那表现又不好，又容易头晕目眩，所以脾气会差，会容易暴躁。这是常见到一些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症状。那有没有其他原因也会造成呼吸中止？譬如说它本身有什么样的疾病导致的吗？我们常看到一些慢性鼻炎、过敏性鼻炎也可能会啊，它的鼻黏膜比较肿胀，鼻黏膜也会往后压迫到那个呼吸道的部分，甚至有一些咽喉发炎的部分啊，也会有一些呼吸中止症的症状出现。但是我们如果说能够解决刚刚的提到那些状况的话，
基本上它的症状都会改善。那这个呢，呼吸中止有没有哪些穴位也可以缓解的呢？有医学研究指出了这些穴位的按摩对于那个呼吸中止症的改善有帮助。那因为它主要是在晚上睡觉的时候会发生，对，所以建议在睡前的时候稍微按一按。比如说也容易鼻塞啦、打喷嚏、流鼻水啦，你可以按一下迎香穴，还有上迎香穴，迎香穴跟上迎香穴。那如果悬雍垂肿胀、咽喉塞住引起的那个呼吸中止症，你可以按一下连泉跟上连泉。这怎么按啊？往内按啊？对，上连泉就是这样顶住。对，骨头正中间这个地方可以凹下去的地方按一按，而且你还可以按一下您的合谷穴，在这个地方，我们手一夹，它会凸起来的一个肌肉，这个地方就是合谷。用右手按左手，或用左手按右手，两边可以交互按一下。那如果是偏向体质的部分，刚刚提到说脾虚痰湿的部分，你可以按一下足三里。足三里在我们的小腿上面，我们先找到我们的膝盖凹窝的地方，用4根指头，也就是3寸，放在这个凹窝之下，您看它压下去，觉得有酸酸的地方，这个就是足三里。这我们很常用来调养脾胃比较虚、消化不良、湿气比较多的一个穴位。那么要怎么样去预防呢？就是有些人他可能会开始调理，因为他可能不想有这样子的睡眠不好的症状。那他开始要保养的时候，我们要怎么样去预防，可以防止这个呼吸中止？除了刚刚提到的戒烟戒酒以外，要运动。运动也会改善是吗？是，我觉得运动它有绝对的改善呼吸中止症的作用，包括有氧运动也好啦，锻炼心肺功能啦，阻力训练锻炼你的肌肉啦，或伸展运动啦，去拉一拉你的筋骨啦，我觉得都有帮助。那它的目的是要减轻您的体重。肥胖人容易有这样的症状，是因为肥胖不只是全身上下的肌肉都肥胖啦，你咽喉的肌肉、鼻子的肌肉也会肥胖起来啦。所以您运动减重以后，您的这个咽喉的那个肌肉会比较少，比较薄，比较不会压迫到你的咽喉。还要避免吹风受寒啊，因为吹风受寒，冷到感冒的时候，鼻咽也会容易肿胀起来。这也会影响到您的呼吸、睡眠的品质，然后睡眠的姿势也可以稍微注意一下，因为我们刚刚提到的悬雍垂是在咽喉的后壁嘛，对，所以如果往后仰躺下去的话，会比较容易塞住。侧睡是，您可以考虑侧睡一下。是，那这边就有个问题啦，我们睡着以后，我们的身体会自己翻、自己转，对不对？对，靠一下您的枕边人啊，发现您在打呼啦、打鼾的时候，帮您翻一下身体，从躺着变成侧睡。这个症状就可以改善。所以古人有说睡眠10忌，就是有10个不应该做的事情，其中第1个就是仰睡。可是就是担心睡眠呼吸中止症这个问题了哈。那如果说您因为睡眠品质不佳，你有在用一些安眠药或者是镇静剂的话，您可能用的量也不要太大，以免您的那个肌肉神经啊变得比较不灵敏、不敏感，变成那个肌肉往后压迫到的现象。所以您刚刚有说，连那个垂下来那2块肉也可以运动。是，我们现在教大家一些养生导引的方式，来锻炼一下鼻子跟咽喉这边的肌肉哈。如果是因为鼻子塞住的呼吸中止症的话，你可以用擦鼻翼的方式，这样子，然后擦的时候稍微用鼻子喷气，这样子。鼻子喷气哦。是，像这样子。OK。那次数不限。大概做到您觉得鼻子有畅通了，脑袋比较清醒了，这样就可以。那如果是咽喉的话，我们可以用转脖子的方式这样子转，锻炼肌肉吗？对，锻炼咽喉颈部的肌肉。但是如果你是呼吸中止症的话，除了转脖子以外，您还要动到您的舌头。舌头是，我们在转脖子的时候我们的舌头要朝向头的另外一个方面。什么意思？是，比如说我们低头的时候，舌头就往上顶。往上顶。仰头的时候就往下顶。顶下颚，对不对？对，然后往右的时候就往左边，往左边的时候就往右边。那时候的位置大概在牙龈的外面。是，试试看。往前的时候，舌在这边；往过来，舌在这边；往过来，舌在这里；往左，舌在右边。这样旋转。
轻轻转就好哦，不要太大力哦。那要不要逆时针转？是我们大概顺时针转3000，逆时针也要稍微转一下。OK。那为什么要用舌头呢？因为刚刚提到的悬雍垂啊，是因为舌头后面的那个力量不够的关系。所以我们把舌头往前伸，有拉伸后面肌肉的一个作用。今天要介绍的药膳是什么？茯苓薏仁粥。茯苓跟薏仁这2味药哈，它有健脾祛湿的作用。尤其是茯苓，它还有安神醒脑的作用啦。如果说您睡眠不好，属于湿气这一型的、痰湿这一型的话，茯苓呢相当的好用。那薏仁呢，它一样有祛湿、有健脾胃的作用，它还有助于您排痰排脓。所以呢，咽喉容易肿胀的啦，咽喉痰多的薏仁也不错。那粳米。它是很基础，也很好用，一个补脾胃、一个利湿气的作用。所以呢，我们这边的用药会用到茯苓3钱，薏仁5钱，粳米3两，把3味药洗一洗，那加水在锅中浸泡个几分钟，让这个药材能够充分的润湿以后，就把它煮熟以后，那拿来服用。每天吃一次啊，大概吃个几天以后，看看您的湿气是不是已经排的比较差不多了。湿气排得比较干净了以后，你的这个咽喉肿胀啊，一些痰湿的状况也会跟着改善。那么在我们古代典籍当中是怎么样记载，就是它有睡眠呼吸中止的这个问题呢？因为睡眠呼吸中止症算是一个非常新的疾病的名称，然后所以古籍中没有针对这个疾病的来做描述，但是有针对这个疾病的症状做描述。OK， 10大症状部分，特别是打鼾啊，或者是睡到一半停下的这个部分。所以我们看一下《黄帝内经》，他说不得卧而喜有阴，就是睡不好啦，一直打呼的关系，然后是因为阳明经气的逆的关系，然后因为阳明经是从脸部一直走到脚下去的啊，它应该这样走才顺，但是它现在走不顺，反而逆上来，所以气往上走。所以会睡觉容易打呼，这种比较偏阳明经的气不顺或阳明经气不足的状况，会导致我们的这个肌肉比较松弛啦，肌肉比较软没有力，所以会容易往下压迫到这个呼吸道，所以会容易呼吸中止的症状出现。那此外，1000多年前的《诸病源候论》他也提到说，这个酣眠是说睡觉的时候会打鼾，然后是因为眠里咽喉间有声也，睡觉的时候咽喉会打出声音来哈。那人咽喉是因为喉咙是气上下的一个路了哈，可能因为气血不顺或者是睡眠不好，导致这个地方塞住了。那气有不和的时候，所以会冲击咽喉，会产生打鼾的现象。那我们临床上的治疗也是针对这2个部分来做一个考虑。OK， 那我们的中医的治疗是辨证论治嘛？当然，就不同的体质、不同的一些它的症型，就治疗方式不同。那医师是不是帮我们介绍一下？如果是属于那种脾虚痰湿，就是体内的湿气过重、痰气过重，而导致咽喉塞住的话，我们大家也有经验吧？比如说，感冒后期的时候痰会比较多，或湿气会比较重，咽喉会觉得卡卡塞塞的感觉嘛。这个就是呼吸中止症常看到的一种体质，然后它再加上脾虚，所以我们会考虑用到2陈汤或温胆汤这种方式，以除痰、以利湿为主。那如果说它痰湿没有那么明显，单纯脾胃气虚的话，我们就会考虑用到4君子汤或补中益气汤这种方式。因为4君子汤、补中益气汤是以处理脾胃气虚，它除了调理脾胃以外，还有处理人疲倦的现象，所以对于那种呼吸中止症、白天容易疲倦、打不起精神的，它帮助也比较多。那如果说这种脾虚啦、痰湿啊、气虚啊过久了，这种呼吸中止症影响过久了，影响到它的肾阴、肾阳都不足的话，我们会考虑用到金匮肾气丸，或者是6味地黄丸，一个补肾阳，一个补肾阴，来处理它先天元气的不足的部分。那一般来讲，病久了会容易产生瘀嘛，就是说循环不顺的现象，就可以考虑用血府逐瘀汤和温胆汤一起来做处理。那随症施治，也就是治标跟治本的方式。比如说刚刚提到的慢性鼻炎、过敏性鼻炎这种鼻子塞住的，我们先治疗鼻子的问题。那如果说是咽喉这边比较没有力的啦，我们治疗咽喉问题，甚至有时候是气管的问题，我们也会朝气管下去做处理。所以基本上中医治疗要先看这个人的体质如何，是他的什么样的症状，那我们找他的原因是怎样，所以这叫做辨证求因，
审因论治，这是中医的辨证论治的概念。是，那您在临床上有没有遇到的病患，他也是有这样症状呢？是用中医来治疗的？其实蛮多的哦。而且我觉得呼吸中止症它只要不是那种很严重的状态，中医治疗大概1个月2个月就会改善一个相当的程度。那以后会复发？有可能啦，因为他的体质还是有可能会转变回去的哈。如果他没有注重饮食啦，没有注重他的日常生活的话，那我刚刚提到有比较难以治疗的那种咽喉异常的，他鼻子异常的，这是一种。另外一种就是他的生活的习惯很难改回来的那种，是属于喜欢抽烟、喜欢喝酒的那个患者。因为我们抽烟啊，那个烟进去以后，它会整个刺激我们的呼吸道嘛，包括鼻子啦、咽喉啦、气管啊这些，那就会容易肿胀。那肿胀以后就会塞得比较厉害。那喝酒也是啊，喝酒会让酒经过的地方的那个黏膜啦、肌肉啊也会容易肿胀起来，也会刺激我们那个肌肉黏膜，让它比较麻痹，也会容易塞住。所以基本上，如果您要治疗呼吸中止症的话，请特别烟酒要避免一下。